爱和孤。透过你眼中的期许，错过你世界的悲喜，我错过了爱情，错过了自己。巨寒，我们回家吧。你说错浮生清流。菊寒，你是不是瘦了？我给你做点吃的吧，晚上了，该饿了。菊寒，是我错了，你别生气了。菊寒，你今天能来我特别高兴，早知道你来我肯定要多准备点你爱吃的，我不会让他们靠近你的，你低着头跟着我走就行。宋菊寒，究竟是你的眼睛，你到底有没有心啊？孱若明星，多少个夜我辗转梦中回忆，假如时光倒退，把旧事重提，千帆历尽，待始终在所不惜。宋菊寒，我万万没有想到有一天这话是我先说。也许我们咱们俩断了吧。什么是爱？何故？你跟我回家吧。爱何故？当我挥霍你挚爱的能力，总以为你不会。好听吗？我爱上了一个人，这首歌是写给他的。这一年是我人生中变化最大的一年，我经历了很多事，好的，坏的，大部分是坏的。最坏的事是我失去了他，而我到现在才清醒。我做过很多事，蠢事，想想都觉得自己是个混蛋，却没办法改变过去。但至少我还可以改变未来。出道以来我唱了太多的歌，为了钱，为了拿奖，为了公益，我唱歌混杂了太多的目的，以至于我都忘了最初我唱歌只是因为
想让别人快乐，可我已经很久都找不到想要唱给别人听的欲望了。幸好我现在找到了那个人，我的每一首歌都想让他听，都想和他分享。只要能把自己的歌传达给对的人，一万个人听和一个人听又有什么不同呢？所以今天这场演唱会是我的告别演唱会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告别舞台，转向幕后。我将只唱给他一个人听。我对你们感到抱歉，但我已经把太多的时间给了你们，今后我只想给他。希望大家能理解我的决定。再见。